朋友们、同志们，大家早上好，欢迎来到旅途悠久。我现在的位置啊，和田地区皮山县30里营房，这个是赛图拉镇。咱们今天就讲讲30里营房的来历吧。昨天呢，咱从西边过来，离这10多公里啊，有个赛图拉哨所的遗址，现在已经遗弃了。清朝的时候啊，就有官兵驻扎。上个世纪初的时候啊，这个里的人数啊达到100人，它就变成营房了。那个地方啊，在这个喀拉喀什河的拐弯的地方，可能是地理位置不好，也是不方便。50年的时候啊，就搬到现在这个位置上了。搬了以后啊，就有人问说的新哨所，新营房搬到哪儿去了？完了，大家就说啊，离这儿东边呢30里。时间长了以后啊，大家就跟这叫30里营房了。这个镇子就这么一条街，还不算太长。在这个南边啊，就是喀拉昆仑山啊，北面就是和田地区，这块归皮山县管吧。皮山县呢，直线距离也没有公路，你要想去那个县里啊，得从叶城绕回去，绕一个大弯呐。现在说的直线啊，正在修公路呢。这个地方啊，既是进藏的咽喉啊，而且还是边防公路的咽喉，一夫当关，万夫莫开的地方。家家户户啊，都统一的一样的房子，一样的颜色。我怀疑啊，这都是政府出资给兴建的，而且路两旁啊，绿化的还非常好。给大家讲个故事啊，也是一个小段子。刚才不说那个赛图拉那个兵站嘛，遗址嘛，1950年的时候啊。咱们解放军不得进驻新疆吗？就到那个哨所啊，去算换房吧。当时是国民党那个部队搁那驻扎呢。这帮兵一看来了好多人换房了，说：“大哥呀，3年了，你们咋才来换房啊？怎么服装还都换了？”虽然是个故事啊，但是就说明了一个问题啊，当时那个交通条件、通讯条件，太差了。简直就是世外桃源呐，与外界隔绝。昨天呢太累了，大家这会儿还在睡觉。今天呢能轻松一些，咱们再往东走个124公里，到这个大红柳滩啊就不走了，搁那儿再休息一晚上，适应一下环境。那块海拔呀比这还高个400多米。我现在身体状况啊还可以，早上起来呀上厕所走的有点急，回来这个后脑海呀稍有点疼，这会儿好多了。老高啊，刚才我问他怎么样，他说的躺着没事儿，一起来一走道啊就喘不出来气儿。哎呀，也属实是海拔高，而且咱们这个走的还有点急，但是没有办法，因为这一路啊，现在这个地方是海拔最低的了，这个是3700。大红柳滩4200，再往前走啊，就是没有这样路了，全都4000米往上了。大宝子呀，咋拴这儿了呢？啊？哎呦，你没高反是不是？大家都起来了，先不闹了啊！我看看咱们的饭收没收，还是昨天那个样。我一来啊，兵哥就洗头洗脸。太难受了，不愿意动在这，是不是？今天打扫一下卫生，也已经把饭做好了。昨天的剩饭正在，咱们早上吃一口就走了。大家都开呀！我来看阿彪来，要阿彪哥不愿意了，是不是大彪子啊？看小牙把你越过了啊！哎，来，我给你擦擦，吃什么糊？干啥？那握住手还能咋的呀？咬我！嘿嘿嘿！行了，好了。这个菜呀，吃2顿了啊，3顿啊，2顿。哎，别整了，要命啊，还是要财呀？谁整这玩意儿？你说的，行，哎，行，整点得了，一会儿这整高反了，减少活动。你呀，真是过日子人呐。快回来吧！哎呀，我说老高同志，来，绑上拿走得了，这有铁丝。好，结实点。热了，准备出发。
看这边跟小绿洲似的，这个是喀拉喀什河。咱们现在从30里营房啊出来有个10多公里。KO 呢车上有点毛病，正在那处理呢。刚才说的整差不多了，我们就出来了。结果还差一点点，需要一点时间。我们在这儿等他来，然后一起呀往前走。滴哩哩哩，滴哩哩哩，大概有难过也有精彩。曾梦想仗剑走天涯，看一看世界的繁华。年少康熙瓦打板总有些轻狂，如今你四海为家。出发了，这地方太热呀，紫外线非常强烈，不宜久留啊。美是美呀，好看是好看的。滴哩哩哩，滴哩哩哩，等待。滴哩哩哩，滴哩哩哩，大概。大红柳滩了，前面就是准备入账了，得办一个通行证，到这个加油站把油加满。今天晚上就住这儿，咱就不走了。从这儿开始啊，进入西藏的日属线呢就没有加油站了，370公里，在这儿把油箱啊得加满的呀，要不然到不了地方。这是加油站的深水井，外面风太大了。今天呢，防车小队吃饭呢自己解决。来壶水，这个是在叶城换的水呢。哎，真能着火！4200米啊，水是100%开不了，但是啊，泡方便面没问题。看看方便面，全跟那个什么鱼似的，全鼓大包了，这里全是空气放起来了。泡3袋方便面，这有点鸡爪子，这还有点卤蛋。这是主菜，才出场，来点绿叶菜，两两块大骨头的，泡不了啊，又该煮了，因为这个绿叶菜啊，看看冰箱里拿出来冻的呢。另外这个卤蛋也是凉的，你要泡面以后，这面没法吃了，本来这个水呀就达不到100度。来吧，热乎的面，这场给我，不是吧？是啊。今天立秋啊，在这个东北呀，有抢这个秋膘的这种习俗，哎，就是整点好吃的，发面啊，蒸馒头啊，包饺子呀，咱们也抢秋膘，看看，搁兵哥车里高微波炉打的热的骨头，还有鸡爪，抢秋膘了啊，同志们，吃饭了，哈哈。不放水，吃吧。啊，开水哈，一点都不烫的，我估计话也就80度。这个啊，没有80度，没有80度，水不开呀。哎，你好，你好，刚吃上饭，碰到一个算车友吧，从那个上面过来的，啊，打听一下路况，说没啥问题，还教了我好多办法。咱们就吃饭了，今天就到这儿了，谢谢大家的观看。明天咱们就进站了。